老婆拍老公打呼太吵，被起诉。对啊，打呼声太大，他才看到。小心，老婆拍老公打呼太大声，会被老公告。被起诉的吴姓女子，前年蜜月因老公打呼太大声，她用手机拍摄照片和影片，之后让老公的王姓朋友看到，老公得知后怒告。那你跟我道歉就是你很不好，然后应该怎么样改善，要给医生看，因为你要给医生看，你让医生看你到底打呼是多大声，叫我帮他拍他打呼到底有多大声。这个人也不是我给他看的，应该是他给他看，因为我跟他朋友都没有来往。他之前跟散播给的散播谁？我的呢，这已经是拍下来了，5个月吧。因为我知道他的他已经被起诉了，所以他很不满。桃园地检署认为，影片没有散布给不特定或多数人，散布窃录内容罪不起诉。但吴姓女子坦承偷拍，昨天依无故摄录他人非公开活动罪提起公诉。目前双方已分居，正在打离婚官司。很不厚道，夫妻之间问题是可以商量的，不需要动不动就上法院。清官难断家务事吧？是老公可能趁这个导火线起诉这件事情，的确是有点太夸张。动新闻果然不单纯。报道。